大家好，我是老邓。今天呢，我们来处理一个蓝狗的盘，这是一个12T 的氦气盘。接下来我们就去看一下是什么型号的。好，这是2个12T 的盘，这块盘这是要恢复数据的，盘报废都无所谓，因为这个盘现在是有异响，需要开盘。开盘呢，这就是我们找了一个配件盘，看着标不一样，但是老邓已经测了，这2个盘呢是磁头是一样的。我们只需要用它的磁头，因为这个盘现在有异响，而且特别严重。接下来呢，我们就去把这个盘拆开看一下盘片有没有划伤。如果没有划伤，咱们就去给它更换磁头；如果划伤了，那这个盘也就不用做了，恢复不了。那接下来我们就去拆。这种氦气盘拆的话，必须得先把这上面这一层的金属外壳、金属皮给它取掉，然后再能开盘。我们现在在外边先把这个金属壳呢给它起掉。因为这个壳呢没有更好的办法撬，一点一点把这个壳给它撬掉以后，才能拆这个硬盘。这个眼儿一撬它的就感觉那氦气就跑出来了。现在这里边就没有氦气了撬这个眼儿的时候，就明显的感觉漏气儿，那气就漏出来了那种感觉。但是没办法，必须得这样撬。铁丝给它撕掉。好，现在就一点点起开了因为这个东西这样起是最安全的。不然的话，它就容易掉渣子进到盘里边去，很麻烦。这是一个体力活好累。其实这个东西应该直接撕就下来了。它这个金属壳很硬，要有自己想拆这个东西的小伙伴注意一点注意自己的手，别把手给弄伤了。很硬的基本上大部分都已经拆完了，筛下剩下的。差点把手给划了，看，这个东西就很硬的取下来了。然后我们现在需要把它给清洁一下，现在就需要把多余的边上的起一下，然后一会儿起干净了，弄平整了以后呢，这个盖儿才能摘得下来外围咱们已经处理的差不多了我们需要拿个无尘布给它擦一下。我来给它稍微的清洁一下，拆这个盖儿都费了半天的功夫然后我们再给用显微镜观察一下有没有散落的金属屑，有的话就给它处理掉，没有的话就可以开盖子了，拧螺丝拆盖子了有的话我们就拿那个皮锤子给吹一下。OK， 接下来我们就去无尘间把它硬盘拆开看一下里边磁头坏的什么样程度，或者盘片有没有划伤。好，现在我们来到了超净间，我们来准备把它盘子给拆开看一下。好，这个硬盘呢我们就已经拆开了，但是有个不好的消息，这个盘有划伤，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见，这边上有一圈很明显的划痕的而且从这里应该能看得到，这上面这个磁头已经弯了，已经完全的变形了那这种盘要恢复数据的话，就可能需要把这个面取掉。这磁头呢，刚才动了一下，它已经掉到下边那个起楼架下边去了，没用了，可能去给它摘下来。把磁头全部取下来看一下。这个磁头很紧的，这个磁头我们已经摘下来了现在我们去观察一下这个磁头，很明显这地方已经弯掉了，变形了。我们先来小倍数来看一下这个磁头，看一下1组、2组、3组、4组、5组、6组、7组、8组、2、8、16个磁头。最上面这个磁头也就是我们刚才在拆的时候看见的那个磁头，现在那个磁头已经变形了，而且把盘片都给划掉了。我们来拿近来看一下，你看磁头上面它已经有粉末了，再看看其他的，一个一个看。
看，这是第二个磁头，上面也很脏，也就是感觉这上面这2个磁头就已经坏了的那种感觉啊。从这个磁头的外观呢，可以看出来，这个盘啊应该是一个重摔盘，就是严重摔过的那种盘，不然的话这个磁头啊，特别是这个地方，不可能变成这个样子啊，已经严重变形了，而且变形到已经划伤了盘片。我们现在呢，把这上边这2个磁头啊，都已经给它摘掉了，应该剪掉取下来了，因为它这个已经明显的划伤了，我们就不敢再通电。剪掉以后呢，再把这剩下的磁头装上去，再试一下。如果说能识别的话，那就希望恢复部分数据，因为这种盘呢太容易划伤了。可以看一下，这就是刚才我们剪下来的2个报废的磁头，看见没有？这个磁头上面都有那种粉，这个磁头也是一样的。正常的这个是很光滑的啊。我们刚才呢把这个坏磁头呢已经给它剪掉。剪掉了以后呢，我们来再把原磁头给装回去，再试一下。看，把那个变形的磁头取掉啊，以后啊，它装进去就很顺畅，就没有说卡在那儿的感觉，没有。刚才那个磁头变形了呢，就感觉就卡住了。OK。好，这就把磁头装完了啊，装完了我们都给大概的清洁一下。OK， 这就装好了啊，装好了我们就去试一下。当然这里呢可能有人会问，你这个氦气盘里边氦气都跑完了，你还通电试啥？但是这东西咱们现在目前不是没有那条件嘛，也就只能这样弄啊。吸结的盘相对来说会好一点，但是吸速的盘的话就可能会效果很差。我们来去通电看一下。现在硬盘呢我们已经接到这个 PC3000上去了啊，盘呢已经是可以识别到了，而且现在我们正在给它进行分头。我们现在切换到电脑的界面看一下，这个是在 PC3000里边界面，它的2B 就是它的编辑器也是坏的，估计 Smart 也是坏的，40也是坏的，说明它固件还是有很大的问题的。现在型号 ST12000NM0127 和 SN 以及它的固件版本和它的容量已经识别到了。我们这个界面呢是已经在给它建立一个磁头位图，但是这个盘呢肯定还是有其他的问题。刚才老邓也试了一下，散区呢是访问不了的，还得去处理它的固件。搞不好一会儿这个头就坏了，我们也还得去换个磁头。所以说这种氦气的盘，它的密度特别的高，而且它的盘片，特别是吸结的这种盘哈，盘片特别薄，恢复起来难度就比较大，比较费时费力。所以说老邓在此呢，建议大家呢用氦气盘的时候，东西啊记得做好备份。这个磁头呢已经分完位图了，但它这个位图很奇怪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0、1、2、3、4、13、5、6、7、8、9、10、11、12、14、15个磁头，它的 ROM 信息里边看的那就很奇怪。我们从这儿看一下啊，它这写的15，但是这是16进制啊，15就16嘛，那它的磁头位图还挺奇怪。这个地方可以看一下它的散区也访问不了啊，散区呢也不能正常的访问。这是通过工厂程序，但是这个读出来都是错误的，我们正常的读取一下啊。全爆红爆黑的啊，这是红的，没法访问。也就是说它的固件还是有很大的问题，我们现在要去处理它的固件，处理完固件以后再来看它的数据能不能正常访问。这个盘呢，老邓们刚才去测试了一下啊，它不但是盘片划伤，而且它的固件也是坏，磁头也特别的不稳定。那这个盘呢就需要长时间的去慢慢的处理了，这里呢老邓也就拍不下来了，因为这个可能不是1天2天能处理好的。在此呢老邓提醒大家，用这些大容量的硬盘的时候呢，数据呢记得千万做一下备份啊，免得丢了，那到时候又很麻烦了。如果说花时间能恢复，那还好；恢复不了，那这个东西就损失就很大了。这个盘以后呢，可能还得更换一个好的磁头，把这个配件还得给它拆掉，把磁头给它摘过来。反正呢，这东西呢就只能去慢慢的去一点一点的去给它折腾。那咱们这期视频呢就只能拍到这里了。对老邓的视频呢感兴趣的，麻烦点点关注，咱们下期再会，拜拜。